观自在菩萨心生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心经说的空不是虚无，而是智慧。它提醒我们，一切因缘而生，也因缘而灭。当我们明白没有永恒的自我，就能放下执着与恐惧。空让人不被拥有束缚，般若让人以慈悲心与世间。学心经不是只在口诵经文，而是在日常观照空。当你起烦恼时，你起烦恼时，观其缘起；即见其空。当你心不安时，念照见五蕴皆空，让妄念如云散开。心经的学习方法是把智慧放进呼吸里，让每一次吐纳都带着决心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愿此经深入心，愿众生离苦得乐，愿此慧光照世间，愿此共心成慈悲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般若觉照诸法空尽，心无挂碍，远离颠倒，我也究竟清真。愿得究竟圆满，应究竟